时间3月30号，俄罗斯多家媒体报道，俄罗斯疑似出现了一种未知病毒，患者感染症状包括咳血和体温高达39度，但同时新冠病毒和流感的检测结果均为阴性。然而，医生目前尚未确定疾病的原因和病毒类型。医学专家称，仍在研究新感染病例，试图找出未知病毒的来源及治疗方法。那么，提醒在俄同胞们注意个人防护，保持身体健康。